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说过走阴人？所谓的走阴人，也就是行走与阴阳两界的人，既可以在阳间生活，又可以去阴间做事的人。他们天生具有阴阳眼，在地府的阴差忙不过来的时候，往往会邀请他们来帮忙。简单说，就是阴间利用阳间的活人来为阴间做事，大多时候是去帮着勾魂，把将死之人的魂魄送到阴间。今天我们要讲的故事便与走阴人有关。故事还要从明朝正德年间说起。在当时的洛阳，有个商人名叫李三奎，横行乡里，仗势欺人，做起生意来阴险狡诈。他在镇上经营着一家米店，平时卖米总是缺斤短两，客人们明知他的秤不准，却又无可奈何，要问什么原因。那是因为镇上卖米的仅此一家，如果不在他这里买，还得走几十里路去别的镇，得不偿失。李三奎的表叔在县衙为官，通过堂叔的关系，他将镇上的米店垄断，把以前开米店的商家赶跑，做成了一家独大，人们敢怒而不敢言。每当遇到年景不好的时候，他都会刻意抬高米价，赚取不义之财，苦了当地的百姓。李三奎的邻居王阿福之前同样在镇上卖米，王阿福为人实在，诚信经营，虽然赚的不多，但是细水长流，生意一直不错。李三奎三番五次过来找茬，王阿福都是忍气吞声，但是实在舍不得关了米店，只能顶着压力和他对着干。终有一天，米店失火，多年的心血付之一炬，王阿福也被大火严重烧伤，躺在家中奄奄一息。明眼人都知道，这场意外就是出自李三奎之手，他是一个为达目的不择手段的人。阿福的母亲白阿婆整日以泪洗面，祈祷儿子能挺过去，能保住性命比什么都强，米店不开也罢了。然而天不遂人愿，几天之后王阿福还是含恨而去。事到如今，白阿婆要为儿子讨个说法，一纸诉状将李三奎告到了县衙。结果可想而知，李三奎早已用银子将衙门上下打点一通，再加上有表叔的庇护，这件案子以证据不足为由草草了事。白阿婆是叫天天不应喊地地不灵，儿子就这样白白死了，他的心也伤透了。再说这白阿婆本是一个走阴人，天生具有阴阳眼，地府的阴差忙不过来的时候会邀请他来走无常。何为走无常呢？走无常便是民间利用活人的生魂来为民间做事，大多时候是去帮着勾魂，把将死之人的魂魄送到阴间。白阿婆走无常这件事很少有人知道，毕竟天机不可泄露，这一点阴间的判官特意交代过他。就这样大概过了半个多月，这天晚上白阿婆又接到阴司的一个文书，让他帮忙去抓一个人。白阿婆打开文书一看，才知道这次要抓的人叫李二奎，这李二奎不是别人，正是李三奎的堂哥。白阿婆心中一动，仇恨的火焰再次燃起，她觉得机会来了，于是拿了一根红笔，在李二奎的名字上轻轻加了一笔，李二奎变成了李三奎。做完这些，白阿婆来到里屋一个十分隐蔽的小房间，小房间里只有一张床，她在床前燃上了一根香，又烧了三张黄纸，然后脱掉鞋，将鞋子一正一反放在床前，最后躺在床上，口中念念有词，不一会儿魂魄便飘出了身体。此刻那李三奎正在镇上的青楼里面潇洒，忽的一头栽倒在地，双眼紧闭，没了呼吸，青楼女被吓得花容失色，一哄而散。白阿婆拘着李三奎的魂魄一言不发，一路走到了阴曹地府。李三奎早已吓得六神无主，苦苦哀求白阿婆，白阿婆就是不说一句话。两人很快到了阎王殿，大殿之上，阎王爷正襟危坐，李三奎早已瘫软在地。判官接过白阿婆递交过来的文书，对了一遍，并未发现什么异常，然后向白阿婆道了声辛苦，便要审案。白阿婆刚一走出阎王殿门口，忽然被阎王爷叫住，老人家请留步。原来阳间的笔墨在阴间不能停留太长时间，待到阎王爷与李三奎核准姓名之时，文书上的名字已经变回了李二奎。李三奎得知是白阿婆搞的鬼后，一改刚才唯唯诺诺的表现，趾高气扬地向阎王爷告状，这个糟老婆子坏得很，大人要为我做主啊。白阿婆见事情露馅了，也不想再隐瞒，跪在阎王爷面前，一把鼻涕一把泪，将自己的遭遇和李三奎所做的恶事一五一十地讲了出来。
大殿上的鬼官们听了都愤愤不已，阎王爷立刻让判官调出生死簿，找出李三魁的名字，然后查看了上面记载的事迹。结果正如白阿婆所说，李三魁生平所做的恶事都记录在那生死簿中，包括儿子被害死的经过。阎王爷大喝一声，欠债还钱，杀人偿命，这是天经地义的事情，既然阳间管不了你，我就替他们管一管。说罢便派鬼差将李三魁押送至刑房受刑。听着刑房传来李三魁阵阵惨叫声，白阿婆已是泣不成声。阎王爷派人搀扶着白阿婆将她送回了阳间。临走前，阎王爷说道，老人家请放心，衙门里那些狼狈为奸的恶人我会一查办，不会有人找你的麻烦。白阿婆醒来已是第二天早上，来到街上，只见乡亲们议论纷纷，有人告诉她李三魁昨天晚上死了，真是大快人心。